们大家所展示的就是 Seven 压力波，是属于子可以抑制锅内外细菌，而因为我觉得我还有精确的温控系统，更可以缩短70%的烹饪时间，可以自动的排空锅内的空气，完整的呈现出食材的新鲜，做的旋钮单手就可以搞定了，所以女生也可以轻轻松松的就在家里呢创造出自己个性化的专属厨房。第二个呢，为大家所展示的就是 Seven 青山蓝自然功能汤锅，而这款 Mountain Blue 2014年的年度新品，来自于德国制造的顶级锅具 Seven， 它的健康陶瓷合金的专利材质 Silicon， 而是刚刚呢结合了30多种的矿物，不含镍，所以呢可以有效的杜绝过敏源，并且呢完整的保留食物当中的维生素还有矿物质。也非常喜欢哦，非常小巧可爱的是 Seven 海洋绿自然功能汤锅，这一款呢同样也是2014年海洋绿的色系，而外观呢是采用不锈钢功能盖的锅盖设计，并且呢有滑动式的控制边的防漏锅缘，所以汤汁并不会外洒，也不容易藏污纳垢，而这一款属于大家自己个性化的专属厨房。深浅圈盘的设计，并且呢可以依照烹饪食材来灵活运用，而透过两片的分隔板，并且呢在上头还有很贴心的温度计，让我们大家可以充分淋密闭的锅盖，也可以让我们轻松的掌控整个蒸煮的过程，让做菜也可以手上拿的是Seven多功能